大家好，我是小田修车。这个快递呢又到货了，刚才我已经拆开看了一下，这个买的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咱们干修理的，无非就是在网上买一些这个工具。当然，有些师傅可能喜欢在网上买配件，我的话一般不在网上买。这个具体是什么原因的话，是吧？每个人原则不一样。再说了，实体店一般它也不贵，是吧？但是有些工具的话，还是在网上买比较好。这不，今天又买了一套工具，拆开给大家看一下。咱们来看一下买的什么工具。这个再看一下，看到这个大家应该知道是什么了。没错，这就是一套这个补电动车真空胎的一套这个工具。为什么说我要在网上买呢？实体店，甚至说我附近这个配件店，其实也是有卖的。主要是在网上搜索一下，没成想，在这个某信息平台居然还真发现了这个麦克牌的。大家看过我之前的视频，其实知道啊，我其实有一套工具的，因为在前区搞了一个店，自己在开着，家里那个店有我爸在守着，所以这工具就没带过来。有时候可能会遇到这个真空胎，这个真空胎可能会扎得非常大的洞，就需要用到这个真空胶条，所以就买了一套这样一个工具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使用说明，拔出这个被扎的钉子，然后将这一节戳进去，然后呢，你将这个胶条塞到这里面去，然后把它戳进去拉出来，多余的紧胶基本上就行了。这就是这一套，反正这个也是有名的啊，这个美国麦克公司的啊。反正我们用的这个，你像那个简易贴，人补胶水啥的，我一般都是用这个品牌啊。这个大家可能还没看到 logo， 它其实有一个 logo 的，我可以拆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看到这个就非常顺手啊，因为我家里用的也是这一套，所以就买了就是为了要看看这个 logo， 这个也是非常顺手的啊一套工具。接下来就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咱们这个磨刀霍霍啊，这个也送了几是吧？这个五个这样的这个胶条啊，这里准备一个旧胎，这个旧胎啥情况呢？有两个位置，这里有一个洞啊，我刚才把它弄大了一点，方便咱们这个进行补胎这个演示啊。第一步，如果说这里有一个钉子，咱们可以把它拔掉，然后呢，用这个把它戳进去。戳的时候，咱们可以旋转的把它戳进去。戳进去之后的话，其实它这里面就是这个情况，大家看到没有？里面就是这个状态的。由于这个如果说扎了钉子的话，你像用质补液就不行，所以就必须用这个方法。接下来咱们用这个，咱们剪一点这个胶条拿掉，然后呢，这个放进去，放到这一节里面去，拿一个金子钳或老虎钳把它拉出来。这个还很难弄啊！如果说是大家单独买的胶条的话，咱们可以把它剪短一点，实际上就需要这么长就可以了。把它放到正当中，然后这个旋转把它拉出来。有条件的，咱们还可以在这个上面涂一点这个人补胶水，等待几秒之后，咱们再进行这个补胎操作，也是可以的。接下来就是这个，由于这个刚好没有这个操作车，所以就拿了一条旧胎进行演示啊。大家这个主要是演示这个过程啊，其他的大家就不要纠结啥了啊。我主要是演示这个过程。这个胎基本上就是这么补的，拉的差不多就把它拉出来，基本上就完事了。里面就是这个状态，外面多余的，一般咱们把它剪掉 ，OK， 这个胎就补好了。这就是这么个补胎的这个操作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视频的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会。